四川人真的很够意思，你看他们是怎么支持刀郎的就知道了。这是拍摄于2004年的一段珍贵影像，此时刀郎刚刚发行了2002年的第一场曲。成名后，刀郎首先想到的便是在老家四川资中办一场演唱会，也算是衣锦还乡了。可让刀哥也不曾想到的是，家乡的父老乡亲竟然这么给力。演唱会开始了，歌迷热情高涨，场内座无虚席，可这时却仍不见刀郎身影。你看，站在舞台中央的是当地文工团的主持人，他们是来为刀郎助演的。当然，这些都是专业演员，水平都很高，他们一上来就又唱又跳，来了四个节目，演了半个小时，而过了很久才迎来了主人公刀郎的正式亮相。看到这里，网友调侃道，文工团这帮人不是喧宾夺主吗？啊哈，好像是有点啊，可也足见老家人对刀郎的支持。到刀郎登场，那就更不得了了，歌迷疯狂，军人护送，我觉得刀哥回到家乡真的好有面啊。而刀哥一开嗓就被小姐姐们包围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天刀哥还第一次见到了人称老奶奶的全网第一铁粉。这些年但凡刀郎有演唱会，他一定会奔赴现场，从不错过。从镜头中看，2004年的老奶奶满头黑发，还非常年轻。老奶奶终于见到偶像，很激动。当收到刀郎从新疆带来的礼物，老奶奶更激动了。谢谢刀郎给我的这么贵重的礼物，大家跟我一起分享。而最感人的还要数老奶奶代表歌迷说的这段了。他要好好休息，他如果对的了，我们大家都心痛。当天刀哥一共唱了六首歌，最后以一首冲动的惩罚也将会场气氛推向高潮。而至此，小编也终于明白，往后多年刀郎多次遭遇抵制，为何却不曾倒下。因为在他背后始终站着一大群老家人，站着不离不弃的父老乡亲，这样的力量真是太强大了。我觉得真该为刀哥的老乡们点个赞，因为他们真的好赞。